Я меня засела! Nico 可能转队吗？我觉得应该还好。他也许会想要换人呐、啊，他也许有可能会想要换人，因为他打到后面，他心态已经爆炸了，他有一点在抱怨队友，教练还来跟他说啊，没事没事，加油加油这样。他有点后面有点爆炸，他也许会提出要换人呐、啊。我在想啊，我不是他，我不知道，但我觉得他应该会想要换人。阿嬷这场整场 Nuke 就有点类似在神游啦，他也不是就没完全没注意，但有点在神游啊，被他打到算他运气好啊，他被打死就真的是死好、啊，他真的有点，他有时候真的就是在神游，他不知道在干嘛，就看不懂。阿嬷换欧拉夫有戏吗？啊，干欧拉夫好像年纪也蛮大的，有机会吧？欧拉夫绝对比他来的稳一点，就算欧拉夫不会爆发，他不是常常在爆，他也不能这样，欧拉夫也是一个爆发型，可是欧拉夫打的就比较稳，就是他。他就算平常没有爆发，也会做一点事情。可是阿嬷就是有一个，就是有点像斜咖的那种感觉。肯尼斯已经在当综艺斜咖，肯尼斯就是他应该也是有点心态炸，你知道吗？就是那把 G 被改成这样之后，他打不出什么成绩，他其实应该。他心里应该也是不好过，也是，然后又调整的不好，他也是应该也是很难受啊。阿嬷，你可以换宅武有戏吗？那你要看宅武有没有想要跟 Nico 同队啊？我就跟你讲，有时候有些队伍不会想要有两个巨星在一队，你懂吗？宅武也算一个明星选手 ，Nico 也是一个明星选手，你要这两个人同一队，那假如在打配合的时候，谁要听谁的 ？Nico 说你帮我丢一个伞，宅武说干你啊，为什么是我帮你丢伞？你怎么不帮我丢？干你啊嘞！我枪也没比你软吧，操，对不对？就有时候有可能会这样，我不知道啦，有可能啊，对不对？哦、我凭什么帮你丢？你怎么不帮我丢？有可能啊，我说有可能。那你要看有没有人想要，搞不好宅物觉得小蜜蜂对他很好，对不对？让他发觉了他是这种人才，在比赛中，对不对？他搞不好也不会想要轻易离队，他可能会就是也想要变。你看小蜜蜂好像已经有说要变阵了、啊，已经有在换人了。他直接把 A 星几个老屁股牵过去 ，Shashi 打得不错，我也觉得 Shashi 打得不错，为什么会下去？好奇怪啊！至少 Shashi 的残局能力也算好的吧？干你娘！你看那个 G2 这几个人在打残局才吐血，干阿玛尼克跟那个 Hunter 还 Jax 这三个人有两个人打残局真的会吐血，我忘记了，反正这三个人有两个人不会打残局，就是超烂的那一种，感觉就是有点像 Nico 把他们带上来，你知道吗？就像他们就是斜咖，然后靠几个大腿在带的，就超烂的。Через вентили у него это получится, но слишком мало хп остается. Перфекта не выйти на плент. Хорошим моликом зонирует. G2 RB. 对对，你看。一口局要一打三也不是什么难事啦，这大家都可以打，对不对？指挥官也可以打三个啊，有什么好那个的 ？Simple 也有瞄不到人的时候，看到没有？谁不会炮枪 ？Simple 转头去逆瞄到人吗？也不会吧？有没有 ？Simple 一定是鬼吗？鬼得起来吗？鬼不起来吧？人家还跳下来的，还让他在空中有 0.5 秒的反应时间 ，Simple 0.5 秒瞄不到人。对不对？也是有炮枪的时候啦，那人都会有炮枪的时候，不要只在意那个点，对不对？我们要看就是看整个团队到底是谁出了什么问题，或者是有哪几个人的配合的不好，对不对？我现在点出来啦 ，G2 就是有几个人这好像整个团队的化学效应打不出来。这把 Jax 打得不好吗？也不会啊，这把就是这一个人啊，他又熄火了。阿曼尼克好像在四强的时候也熄火过，刚才在四强的时候阿曼好像也有熄火过，我有看到，可是我忘记什么时候打那个哪一队啊 ？HR 哦，还是什么的？干，你看他现在五杀，已经9-15，已经打15局了，五杀。重点是他还也没什么助攻。如果能看他 ADR， 那是更好。真想知道他 ADR 有多少？你要不要看一下那胖子几杀 ？Hello， 在这种劣势的时候，他是指挥，他要想的事情有太多了。他现在要想办法把分数追回来。他光是那个脑子就已经烧得要命，你还要他的枪热起来？那你要他枪热还是脑子热？他枪热有 Nico 热吗？也没有吧。他当然是先烧脑子啊！你把好的方法给队友，让队友去扛，队友。有 BIT， 有 Simple， 有这个电子哥，这三个人搞不好可以打他们整队，对不对？他当然是先烧脑子啊，他总不能烧他的枪吧？他肯定要先烧脑子啊。现在说四个大哥摔一个猪头吗？也不能这样讲，就是有点像诸葛亮的存在嘛。你有看过诸葛亮那他妈拿长枪去跟那个赵云还是关云长冲去跟人家杀杀杀的吗？没有吧？拿扇子，芭蕉扇哦。而且你要想，为什么后面会定杆？搞不好就是胖子给的战术很好啊。
对不对？他们后面你看打到攻方了，他们还是就是他们还是有一点被压制的感觉。那为什么有机会定杆？就是大枪决的时候，胖子给的辩证还是怎么样，给的很好，才有机会这样打。当然啦，也许是队友也提出一些情报给胖子去脑筋里面转一转了，然后再把该怎么打的那个方法再转出来给他四个队友知道。这里他打得很稳啊，可惜他对不赢 BIT， 没办法，他只要打得赢 BIT 就有机会赢下这一把，可是真的太硬了，没办法，这个18岁的小鬼真的太强了，没得打。我也觉得完美欧很强，我觉得 Perfetto 应该算比较稳的吧，他就是很稳的人，他就有点像欧拉夫那种啊，就刚刚讲的欧拉夫也是很稳，但他有时候也会爆发的那一种吧，他不是像 Simple 这种 BIT 这种干呀，刚出去老子就是杀两个杀三个那一种，他就是很稳啊，该拿下他拿下，而且他可能 他打法也不太一样啦，他可能是打补枪的，这边他一定是打补枪的啊，毕竟碧城又比他刚，他肯定是帮碧城补枪的。明年哪比青训队打比赛有可能吧 ？Simple 感觉会想休息，搞不好直接拉几个上来打。Are you gonna go switch to Valorant now, or are you gonna pursue CS? No, CS man. Okay. Not enough trophies. Not enough, bro. You just won a Grand Slam and a Major, bro. Yeah, but wanna more.哪位有几局很关键的，就是 Nico 永远就是可以一直从外场摸来大屋，然后再摸掉他们三下那个队友，就大概有三局吧，每局 Nico 都这样摸到他们14分还15分，就 Nico 每一场都这样摸，可是后来好像电子哥有发现，所以他就打了他一个侧脑给他死。你也不能说 G2 打得不好， G2 确实是打得很好，但可能有人不在状态内嘛，就很像 DK 打 EDG 嘛，大家都在说可汗不在状态内，那他是不是真的不在状态内嘛？有可能是嘛？可能就他们 G2 有些人不在状态内啊。像这边就太久了，这边就摸太久了，大家知道他内场没人，内场找到人，基本上就在这边等你了。Бомба все-таки ставится. Что по диффузам? Диффуза есть. Смог есть. Нико! Очень важно. Нико! Разбинит 2-2 ситуация. На виду, что цепляться за этот раунд. Электроник. 这边 Nico 死掉很关键。这边 Nico 死掉很关键，他有点打得太燥了，但还好有赢啊。Nico 赢的感觉 ，Mirage 也不一定会赢，那没有一定的啦，哪有可能一定赢？真的一定干谁去开赌盘啦？我们就去赌就好了，哪有一定赢的？比赛这种东西就是要看临场发挥啊，哪有一定赢的？一定赢的我就去赌就好了，我还知道谁赢哦，对不对？买多一点啦，我就不会跟你讲别买太多啦，就买多一点 ，all in。有多少就买多少，哪有一定的？不然就照你们这个逻辑讲，你们想得到哪币在 Nuke 这张图快要输给 G2 吗？在他们 100% 胜率的图，你们也想不到吧？对不对？都有这种事情发生了，你没有一定的。还有一点啊，干你啊，这主播真的是他妈的 Simple 粉，应该说哪币粉，他们好像有点在吹哪币啊。操，看了就真有点不爽。两边我都觉得很好，就两边都有一个顶的选手，就很顶，对不对？两边都不错，可是好像主播就好像偏袒某一边呢，太夸张了。重点是主台也这样，好不好？干主台可以这样搞。你看 Nico 这边就真的是打得很疯，你懂吗？他就是整个状态就是他就是有在状态内的人，他就是而且是有可能是超越他平常的状态，就是打这种队伍，他干你俩，他不是说小心一点，干他直接 Simple 在这边，他直接跳下来要给他队友死。我看英文台是因为干你俩。他妈的，我在 YouTube 就随便找一个来播，谁管这个主播是怎样？我昨天看的时候就是看他妈的主台啊，遇强则强。可是他的队友好像没有这种想法，他的队友就是说 ，Nico， 拜托你再帮我多杀两只好不好 ？Nico， 拜托你再扛一点可不可以 ？Nico， 我不行了。有没有？你看这个时候 ，Simple 已经有点笑不出来。打阿兹特克的时候 ，Simple 对，比数很接近 ，Simple 还是老神在，因为他知道他可能还没有拿出全力，对面就好像也打不太赢他们。可是他这个时候，他们已经有点又比较不嬉皮笑脸了，不跟你乱搞。这边这个火，我在想。应该是前面卡到他位置了。
或者是他有听到声音啦，反正这个火也还好啦，就只是没丢好而已，有可能是卡到啊。A 星早就不是 A 星，自从有人去休息，有人转队又转回来之后，那就已经不一样了，很难很难有重组之后又可以很猛的啦。昨天谁在雷哦？我只能说雷的绝对不会是 Nico， 也不会是指挥，那剩下的就不多说了，剩下的人你们自己去选就好了。毕竟他们能打到这种比数，也不单单是 Nico 一个人刚出去就能赢，也有可能是指挥给的战术好，也有可能是就是 Nico 给的破口打得很好，对不对？啊 ，Hunter 其实这两场看起来不错，就是有些地方有些人要自己注意啊，尤其是4号跟5号这两个人可能是最需要注意的，自己要小心。Hunter 哦，也没办法啦，他可能难免会紧张吧，搞不好除了 Nico 以外，这四个人是第一次打 Major 的冠军赛，对不对？还不是什么八强、四强，第一次到冠亚。对面又遇到 Simple 这种队伍，又遇到 Navi， 又遇到 Simple 这种 Number One， 难免心里可能会比较那个吧，心态会调整不好。Beast 也是第一次打，但你有想过，不是每个人都像他一样，搞不好他就是天选之人，对不对？啊，搞不好这对面这四个人、这五个人都是辛苦练习练上来的，对不对？啊 ，Beast 这种搞不好就是有点天分的人。有天分的人肯定那个啊，你要这样讲，干 Beat 上次他妈 ESL 就打得很好了。他虽然说有时候会缺有点类似有点炮枪，或者是有点状态不好，可是他就是他上次 ESL 那个冠军已经是打得很好了。这个新人在那种大赛，而且又是现场拿冠军。